丢个垃圾，看看有啥绿色的东西。来一盒绿色的杨桃，再来一串绿色的提子，抹茶曲奇饼干，绿色的爆珠汽水，抹茶饼，这个很好吃。绿色的小龙龙，小助理还要骑。啊，我的妈呀，小猫猫都没有了，只剩下一只大猫了。绿色的山山水水，绿色的树叶，绿色的恐龙蛋，绿色的草地，一眼就看到这个绿色小甜点。嘿嘿，绿色的不倒翁。Hello， 你们胖西又上线啦！今天挑战一天只吃绿色的食物，看我买的都是绿色，除了绿色的食物，其他的都不能吃。这个我以为它是绿色，可是它好像不是绿色，打扰了，不能吃。绿色是一个很纯洁的颜色，这个就是抹茶绿色了。抹茶曲奇饼干，再来开一次这个气泡水。我的妈呀，这咋那么难啊！加油，加油！我的妈呀，不行，让小助理帮我吧。2、1，又一次打扰了。卑微胖西生活的仪式感，这个杯子有点太大了，倒完了才倒了这么一点点。哈密瓜味的，这个也属于绿色，就是颜色可能有点重的那种绿，吃不来这个味儿，水挺多的，但是这个味儿接受不了，给小助理吃吧。然后我们来吃一个大辣椒吧，自己选的东西哭着要把它吃完。我的妈呀，真的太难吃了！来个青提压压惊。超可爱的小熊蛋糕，里面都是绿色的。这儿有一块黑色，就不吃它了，吃外面这个绿色的。这个竹子可以吃，这个也不吃了。这一块全是绿色的，换个绿色的叉子吃吧。绿色的西瓜泡泡糖，这个泡泡糖都是绿色的。今天挑战一天吃蓝色的东西，蓝色的套娃。瞧瞧我看到了什么？蓝色的海底世界。这个鱼也太丑了吧，看得我深海恐惧症都犯了。来盒蓝莓吧 ，QQ 糖蓝莓的，蓝蓝的乐乐西。本来想抓一个蓝色的娃娃，可是没有蓝色，只有绿色。算了，打扰了。这个应该是蓝色的吧？粉笔棉花糖里面也有蓝色。嘿嘿，咱们今天来挑战蓝色的，把这个弄下来，把这个蓝色的吃掉。海盐味的，一大块蓝色。还有淡淡的椰奶味儿，蓝色吃完我们就可以把它放一边了。下一个 QQ 糖，蓝莓味儿的，蓝莓就肯定是蓝色，很好吃。姜，你们懂的，这个肯定也是蓝色的，这真是一个很好看的蓝色呢。干杯，干杯！蓝莓西西果冻，里面还有椰果。啊，手头疼！我真的不得不说，蓝色的东西真的太少了，真的是超级难买。我怎么感觉它打开是绿色呢？再打开一个看看，还是绿色。算了，这个不吃了。这里面有蓝色的，把蓝色的挑出来，吃掉它。剩下的颜色给小助理吃吧。蓝色的虾片里面也不是蓝色的，这个也不能吃。能吃的蓝色食物真的太少了。喝一口饮料吧。不知不觉天就黑了，那我们今天就来挑战只吃黑色的食物吧。来个黑色的，让小助理把这个椰子碎吃掉。我有点崩溃，看我的衣服上黢黑的，挺好吃的。我中毒了，来份黑色臭豆腐，够不够黑？萝卜丁不能吃，再来一个。嘿嘿，威化饼干，桂花乌梅汁，发现一个黑色的蛋糕，哼，黑豆。黑色的奥利奥必须得拿一个呀！我的妈呀，这也太黑了吧！这咋黑的跟炭一样？我要再拿2个黑色的冰淇淋，好可爱的黑色小警车！这个人他又进去了。Hello， 胖西已上线，先吃这个冰淇淋吧。吃冰糕吗？牙黑黑的那种奥利奥，有点干。生活的仪式感，哇塞，咋跟墨水似的？这是我喝过最难喝的酸梅汁，没有之一。吃个西梅吧，自带小叉子。这个面竟然被我撕成了这个鬼样子，面也是黑黑的一坨。生命的源泉，焖它。来吃一个黑色大面包，放心，我只吃黑色的，这个白色超市我肯定不吃。里面还有巧克力酱流心，这个包装袋也是很黑呀，里面不是黑色，图片上是黑色，实物却是咖色。打扰了，打扰了，再见。又是把人辣哭不偿命的鬼椒面，搅拌，上头啊！
啊！我的妈呀！不能这样。吃一口这个吧。行不解了，不行了，今天不挑战了，拜拜。Later， 看看你们胖西真的已经吃火速了10分钟了。评论下面有宝宝让我挑战一期只吃橙色的食物，那就走吧走吧。一排橙色的小凳子，橘黄色的小狗狗，这小胡萝卜也是橙色，这个颜色够橙。再来个大胡萝卜，呀，橙色的三文鱼，橙色的就必须得喝橙汁啦，橙子软糖。找了半天，只有这个面是橙色的，橙色的小狗娃。Hello， 你们胖西又来啦，先吃一个重口味的。我是一个贼不喜欢吃胡萝卜的人，拼了。我觉得我现在像一个小兔鸡。这儿还有小的胡萝卜，仪式感。这个颜色也是很橙了，干杯干杯！这个干脆面算橙色吧，这个还挺好吃的。吃个面，这个叉子能再迷你点吗？这个料包有一股鸡汤的味道，还蛮有食欲的，是不是？生命的源泉，放2根胡萝卜焖它，橙子味的软糖，橙色本橙了，好好吃。橙子使出了我吃奶的劲儿，这个面总能飘出来一阵阵的香味儿，我这天杀的口水啊！应该好了吧？这小碗面根本就不够我塞牙缝啊！把葱花挑出去，来口汤，汤也是橙色的。都大半夜了，我才想起来我的三文鱼竟然没有吃，忘了。小猫猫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你这是啥眼神啊？为啥还要翻白眼呢？一出门就看到了一排黄黄的小凳子，这个恐龙的眼睛竟然是黄色的，咋到处都是黄黄的颜色？那我们今天就来挑战只吃黄色的食物吧。这个鸭子也太可爱了吧！看它们表情可真丰富，黄黄的麦穗儿，2个小黄桃，柠檬来2个，拿一个冰淇淋，黄黄的玉米粒，发现一条小黄鱼，黄黄的菊花，我的妈呀，贼拉贵，拿1朵称一下吧。哈，黄豆。黄黄的爆米花，呀，酒杯果冻，孤零零的一个黄色垃圾桶，再来一个黄色的小象蛋糕。妈呀，这个蛋糕盒也太可爱了吧！这叫芒果冰沙。这儿有一颗黄黄的字儿，你们认识这是啥字吗？我只配喝黄黄的小米粥，吃黄黄的菜。今天尝尝菠萝的这个吧。Hello， 今日份黄色的胖子期上线啦！先来吃一个黄黄的爆米花，好甜呀，太好吃了。这是我刚刚已经拆开的，夹心也是黄色的。生活的仪式感，每次开这个瓶我都是发自内心的恐惧。Oh my god！ 事实证明了恐惧无效，你吸卑微在线的仪式感，治不了你了。干杯干杯！来尝尝这个垃圾桶吧。咦，是黄色的，里面也是黄色的。来口我最爱的大黄桃，忽略我这一圈口红。我希望我不会被酸哭，还好呗。再来一个，这个柠檬没有什么挑战性。酒杯果冻都是黄色的，也太幸福了吧！刚竟然把我的冰淇淋给忘了，黄黄的一坨，这也太硬了吧！等会儿再吃吧。别看它现在这么可爱，眼睛和嘴巴都不能吃呀！我一口秒了。想不到还有玉米吧？肯定也太磕碜了，软了，香草味的。我的面也好了，真是贼拉香，太好吃了！吃面怎么能不搭配小蛋糕呢？奶油是黄的，5颗小芒果，长得像树叶一样的芒果糕点。酥到掉渣，一览众山小，美，释放自我。潘西，今天你能挑战一天只吃棕色的食物吗？棕色的小熊饼干，棕色的山楂糖，棕色的 M 豆。你们看我看到了什么？这不知道是被谁喝了一口，然后就放这儿了。哎，我拿一个这个吧。这人多多少少也是有点没素质了啊！棕色的小河马，棕色就得来个拿铁。找来找去还是只有这个是棕色的。棕色
的香肠，这个好看，棕色的棒棒糖，一眼就看上了这个小蘑菇，买它买它。小助理在给我做好吃的，这鸡爪真是贼拉有食欲，偷了个红烧肉，啊，真香！哎呀 Hello， 今天是棕色的胖子西，只能吃耳朵吗？还有脚。听说这个冰淇淋可以脱模，是真的吗？咋脱的呀？我咋脱不成功呢？剩下给小助理吃吧。黑糖棒棒糖，棕色的，里面还有个话梅。看看这个吧，还好，里面是棕色的，夹心也是棕色的，所以整个都能吃。再来一个，泡上面吧。生命的源泉，棕色的大香肠，都快滴油了。来搬！能不能告诉我这是不是生的？我现在多多少少有点崩溃，赶紧来一口我生活的仪式感吧！太恐怖了，这是小河马吗？我太残忍了，先爆头。这个面的颜色够不够咖？太香了。尝尝这个长得像小蘑菇一样的蛋糕，上面的这些星星点点都是巧克力。吃着也就那样吧。咖色的一共就3个。五彩的球球，彩色的柿椒，五彩沙团，这个铁塔还挺好看。五彩的马卡龙，彩色甜甜圈，彩色的饮料真是把我难到了。这3个哪个算彩色呀？随便拿一个吧。这有一个好小的彩色，这真是各种粉色呀！妈呀，发现一个彩色的橡皮糖，这些小可爱必须一样来一个。这个也算彩色。看我这满满一桌的颜值，我也是爱了。实在是买不到彩色的水，就拿这个充个数吧。这饮料喝着一股杏仁味儿，我要开动了。今天终于不只吃一个颜色了，太幸福了！渐变粉色蛋糕从深到浅，要不要来一口？我替你们吃了，绝了！里面还加了白桃。最后一大口，一口竟然没塞下，丢人了！干杯！马卡龙一口一个。这马卡龙不是很好吃。五彩橡皮糖，来一颗软糯糯的大福。刚吃那个是芒果的，这个应该是香芋的，一股香芋味，一股紫薯味。总之就俩字儿，好吃。甜甜圈。这个甜甜圈略微有点油。再来个五彩小汉堡，给你们看看我买的这个糖，来颗橘黄的尝尝，就是普通口香糖，这咱也不知道它叫啥。